这个螺丝拆一下，然后把它往外面挪一下就行了，上面不用拆。他们都这样装的。多挪一点。那你装哪里？那个装哪里？这里啊。装上面吧，装这个窗户的中间。对，上面。然后那里有个玻璃孔，以前装过的。对对。管的话走那个窗帘那个杆那里下来。多少心的温暖，你这管没用啊。你们是找搬家公司拆的是吧？拿出来这里，拿出来这里，拆起来。好，空调，我找专业的来拆。两个搬家一起拆，方便。年少那这一条管子你要口油不帮你封掉这里啊，不封好这个口的话，灰尘什么的进去，水肿肯定没有了，又要加水肿，你肯定是找搬家公司拆的。你要知道装，术业有专攻。你来看他那马的感觉有力气哈。哦吼，今天本来是上门安装空调的，但是万万没想到啊，变成了上门回收空调了，真的是有意思。现在这台空调啊，客户是找搬家公司从别的地方拆下来，然后顺便一起搬家拉过来这边的。我们过来了以后，发现这台空调不止拆过一次啊，之前都拆中过2、3次了。而且这一次拆的不好，铜管到处都折坏了，内机蒸发器那里也折断了。因为安装需要更换铜管，还有加上安装费、加氟、加水肿这些等等，需要花上大几百块钱。客户觉得安装上去不划算，考虑换一台新的。客户觉得如果安装这台空调的话，还不如加多点钱买一台新的回来安装，然后还有保修。所以那我就回收回来了。这是一台美的 1.5P 定频单冷空调，出厂年月份呢2018年的，外观成色还算可以吧，内机还嘎嘎的亮啊。以前的定频空调基本上都是3级能效的，毕竟这台空调都拆中过2、3次了，然后外机冷凝器后面稍微有点小花，这都不影响使用。而且也没有生锈的迹象，这台空调还算可以。以前的定频空调外机冷凝器用的还是双排铜管的，5年前的空调放到现在制冷效果还是杠杠的。这台空调把它清洗干净，把蒸发器的管头焊接好，再配一套全新的铜管，就可以正常的安装来使用了。加氟口喷出来的水肿还是水白的，证明系统还是很干净的，问题不大。哎，今天猪脚饭没搞到，还花出去几百块钱回收了一台蜡空调回来。今天又少挣几百，生活无精打采呀。